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继续来修一个电动车充电器啊。这个充电器网友说是通电之后绿灯一闪一闪，同时能听见里边噔噔噔的声音。那么这种情况我们称之为打嗝。打嗝的原因的话，无非是二次供电电路、稳压反馈电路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充电器拆开来看一下，看是哪一种情况。来，外壳螺丝全部拆掉。OK， 这个充电器的板子我们已经拆开了啊。刚才在拆的过程中啊，发现它这个外壳上面有明显的进水痕迹，这个充电器应该是进过水的。那么我们现在用肉眼来观察一下啊，看有无明显烧毁、炸毁的痕迹。管子看起来没问题，再看背面，背面看的话也没有明显烧毁的痕迹。我们大概来测量一下啊，看有没有明显短路的元件。把王油表打到二极管档，来，首先测量一下保险，保险是通的。测量整流桥 0.51 正常， 0.52 正常， 0.489 正常， 0.52 正常， 0.52 正常。那么整流桥没问题，来测管子 0.48 没问题，管子也没问题。测量一下后极的整流管 0.40 没问题，那后极也没有短路，前极也正常。那这种情况我们只能上电试了，来上电看一下它具体的故障表现。来给它的输入插头上面接上交流220夹子。好的，直接通电来试一下，通电能听见哒哒哒的声音，同时它这里的指示灯也是亮一下灭一下，现在就是这种情况。那么我们来测量一下，看有没有输出电压。输出电压是30几伏到40伏跳动。测量一下大电容上面电压335伏没问题。测量一下芯片二次供电电压10伏到15伏之间跳动。好的，断电。那么刚才说了，充电器打嗝，开关电源打嗝，我们手查二次供电电路，先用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掉。OK， 现在来查它的二次供电电路。那么查二次供电电路，你要找出它的二次供电电路，怎么找呢？一个你可以顺着芯片看哪个角是供电角，去反着推。再一个的话，我们找到变压器的前极，找它的辅助扰组就行了。那你像这个变压器的话，这两个点它是震荡扰组，是通的，然后这两个的话就是辅助扰组，通的。那二次供电电路上面辅助扰组通了，我们查啥？这边还有一个什么呢？二次供电的整流二极管，来测量一下 0.5 没问题。二次供电的线流电阻在这边，只要通的就行，通的没问题。那它的二次供电电路上面现在就剩滤波电容了，它的滤波电容在这边，这是这个小电容，它是一个50伏22微法的。来，直接用镍电桥打到电容档来测量一下。大家看这个电容现在20微法，地值 0.13， 这种情况它应该是没坏的，那看来不是二次供电电路的问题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往它稳压反馈电路上来查。那么稳压反馈电路包括光偶，但是这块板子上它有2个光偶，哪一个是稳压反馈呢？是里边这个啊。怎么确认呢？你去看哪个光偶接这个芯片的稳压反馈角，哪一个就是稳压反馈电路的光偶。另外一个呢，它是一个保护光偶。我们现在要查的稳压反馈电路光偶，然后这边有一个431啊，这个431它的 K 端接了这个稳压反馈光偶的2角，同时呢，它通过了一个贴片二极管，也就是4148去接了这边这个芯片的第7角啊，那就是说这边这个光偶除了
受这里这个431控制，还受这边这个358的七角控制。那么这个358七角这边一般是电流反馈，所以我们现在解决办法，直接把这里这个4148给它拆掉。把4148拆掉之后，我们看电压能恢复不？如果说电压能恢复，那证明它是电流反馈出现问题。如果不能恢复，说明这个问题还在电压反馈电路上。所以现在直接把这个二极管给它拆掉。OK， 电流反馈电路上这一颗4148已经拆掉了。接下来我们继续来通电测试，用温表的直流电压档，我们测住输出端内部电容两端，直接上电。大家看，此时此刻输出电压89伏，绿灯常亮，证明我们的猜想是正确的，它就是电流反馈电路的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查它电流反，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检查它电流反馈电路上的元器件就 OK 了。把大电容上面电给它放掉，现在没有多少电了啊。来，我们把画面放大，给大家看一下这块电路。那么刚才拆掉的二极管就在这个位置，这边接的是这个358的七角，358的六角呢，它是通过这个电阻，接的是充电电流检测电阻，那六角就是电流反馈。我们只要找五角接的啥就 OK 了。五角的这个电压要跟六角采集回来这个对比，然后决定七角输出高电平还是低电平。七角输出低电平这边就不对，输出高电平才对。那么通过这边我们看过来，这边有一个稳压二极管，这个私印是 W8， 它这个稳压二极管在这的作用呢，一个是给它供电，再一个通过分压电阻提供一个基准电压，给五角跟六角去比较。那现在应该是五角电压不正常，来打到二极管档，有这个稳压二极管啊，5.1伏的这个稳压二极管直接是短路的。那现在测了它短路，两种情况，要么是它本身损坏，要么是这边这个定时芯片损坏。我们现在先把这里这个稳压二极管给它拆掉。OK， 稳压二极管拆之后，我们再来测这两点，还是短路状态，那100%是这个芯片损坏了。如果大家还不信的话，我们给这边这个电容两端加一个5伏的电压，肯定是这个芯片发热啊。来试一下。OK， 这边两个夹子已经夹上，但是电没有供啊。我们现在先看一下温度啊，板子上最高温度是30度。来，现在我们打开可调电源，来看那个芯片，马上60度了，上升很快啊，65度了，就是那个芯片损坏了啊，定时芯片。那这个芯片损坏了，神仙也没有办法啊，买不到，内部有程序的。行了，忙活了半天又白劳动了，得了癌症啊，没办法处理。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